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感谢您持续锁定 Hot Sports 的 YouTube 频道以及中华听障协会的脸书专业，一起来欣赏第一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在今天来到了比赛最后一天的最后一场比赛，将是由中华队对上日本队来进行压轴。当然在先前包括了预赛的阶段，还有前2场的比赛了。这个日本队呢是获得了1胜，他们在上一场比赛是击败了美国。那台湾呢，则是在上午是败给了美国，所以这场比赛当然对于中华队来讲非常重要。那双方曾经在预赛有过1次的交手，但是最后是由美国以大比分的优势击败了台湾。那我们看到今天在3重棒球场的气温目前的气温非常舒服大约在19度左右，相对湿度是80%风速也不多。那现在现场的一个状态是一个多云的情况所以对于选手们来说，在这场比赛能够好好的发挥球技当然这是第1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很荣幸的在台湾来举办。那最后一场比赛呢，同时我们也会邀请到开球的嘉宾来到了现场，那包括今年的开幕战，还有最后一场比赛呢，都有开球嘉宾来到现场。那最后一场比赛的开球嘉宾呢，将会是由云豹能源的永续长张建伟以及立法委员黄建斌同时来开球。当然，云豹能源长期就是关注在听障棒球赛，那本身也有球队，那对于听障棒球是相当的支持。那画面上就看到今天的开球嘉宾了。我们看到2队的球员都非常的热情来欢迎开球嘉宾。那这一次的听障棒球世界杯总共进行了5天，打了13场比赛。但对于这些选手来说，尤其对中华队的球员来讲确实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体验。那过去没有这样长时间经历这么多天、这么多场的比赛，在这么短的时间内，那包括中华队的成员当中其实年纪分布是比较广的，有未满20岁的球员，也有超过60岁的球员。所以对于这些资深球员来讲，体能的恢复是很大的考验。但是中华队还是坚持下去完成了最后一场比赛。好，这是一个漂亮的好球。那2位开球嘉宾呢，都顺利的开球成功。那今年第1届听障世界杯的棒球锦标赛的最后一场压轴马上就要展开。这一场台日大战前场比赛中华队是大比分输球，但今天的最后一场比赛绝对是100%的付出。希望能够在地主的球迷面前打出一场精彩的好球，跟日本队上演一场龙争虎斗。好，我们看到开球结束之后呢，裁判就要上来确认双方的球员，比赛也要正式开始。当然，对日本来讲，刚刚在稍早大约40分钟之前才刚完成了跟美国之间的一个较量。但那场比赛最终是由日本队以13-5一样，也是一个蛮大的优势击败了美国。所以日本队当然他们从这个预赛开始一路过关斩将，到目前为止维持全胜的战绩，所以看得出来日本队的实力现在看来还是所有球队当中之冠当然，日本队长期以来不管在各阶层的棒球、各级的棒球、各样式的棒球，其实日本队的实力都非常的出色。好，我们看到裁判进场了。那今天的转播工作呢，将持续由我李敏进以及我们的这个手语的翻译员李老师来为大家服务。好，双方先礼后兵。中华队由邓志伟总教练所率领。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日本队的先发打序。那我们看到第1棒是2垒手时间，那第2棒是左外野手岩野，那第3棒是游击手
电山，第4棒是右外野手中野，第5棒是今天的捕手小管，第6棒尾张，第7棒我们看到是中外野手富坚啊，第8棒是指定打击神谷，那第9棒是三垒手高里。这是今天日本的先发打线。好，接着来看中华队的守备阵容。那投手是派出了19岁的郭瑞仁，搭配的捕手是林伯逊。那一垒手的部分，高瑞祥；二垒手是林正雄；三垒手是叶维良；游击手刘银利。外野手的部分，3名外野手，左外野手谢云琛右外野手是游松林，中间手是蒋俊贤。这是中华队排出来的先发守备阵容。好，画面上看到的是今天的中华队先发投手郭瑞仁做最后的热身。郭瑞仁是这个2004年9月份出生的球员，所以到目前为止未满20岁。他在前一场比赛他面对美国队也担任先发中间手的位置。那这一场比赛呢，则是担任投手。好，日本队的第1棒派出来的是石间雄大。石间在前一场面对美国其实他个人是敲出了2支安打，表现相当出色。今天在最后一场压轴担任开路先锋。好，我们看到现场的计分板要做出调整，因为现场的计分板还是上一场日本对上美国，那这一场呢是由台湾对上日本，而且这个先攻后攻的次序也要做出调整了。好，来看中华队投出第1球，偏高的坏球。好，一好一坏。好，我们看到时间他的打击特色很喜欢摆短收棒之后再做挥击。目前球数2好1坏。好，这也是一个内野无力的滚地球，传向一垒，这个弹跳，确实的接捕形成1出局。这一个缓慢的弹跳差一点点被对手跑出1支内野安打。那接着轮到的是第2棒今天担任左外野手的岩野。好，这球挥棒落空，2个好球了。偏外侧偏高，2好1坏。
这球有没有打到脚啊？如果有打到脚的话，就会形成触身哦。好，啊，裁判的手势应该是没有。2好2坏。郭瑞仁，来看这一球，哇，咬得蛮扎实的啊，但是飞得不够远，直接进了游击手的手套。好，我们看到今天比赛的前2球啊，都是由游击手刘英烈来处理。好，一个滚地球传1垒刺杀，一个小飞球借杀。啊，手背目前非常的平稳。那前一场比赛，其实中华队会大比分落败，最重要的原因呢是手背失误太多。那一场比赛虽然日本队只打出了9支安打，但是中华队的手背发生了7次失误，所以在手背失误过多的情况之下，让日本队是打的相对轻松啊，在第1局就拿下6分的大局，奠定胜机。想要 Framing 啊拉回来。1好2坏。这球提前落地，1好3坏。哦，这个变化球有削到好球带，满球数。挥棒落空，3振出局，中华队有好的开始，上个日本队在1局上半3上3下。好，刚刚中华队在1局上半发挥的相当出色，郭瑞仁完全封锁了日本队的打击。那现在1局下半轮到中华队来进攻，来看一下中华队的打线，包括第1棒蒋俊贤，第2棒林伯勋，第3棒郭瑞仁，第4棒高瑞祥，第5棒刘盈利，第6棒尤松林，第7棒谢云琛，第8棒李正雄，以及第9棒叶维良。中华队的先发9棒。好，接着来看日本的守备阵容。那今天排出来的先发投手是17号的小田，搭配捕手小管。那在内野的部分呢，1垒手是尾张，2垒手是时间啊，3垒手是高梨，游击手是电山。那外野的部分呢，左外野手是岩野，右外野手是中野，中间手是富坚。那中野呢，上场比赛是担任先发投手，这场比赛呢是担任先发的右外野手。可以看到，今天日本队在最后一场啊，把王牌投手压上来了，17号的小田。当然我们知道日本队传统的背号17、18号都是王牌投手所身穿的球衣。对日本队啊，把最强的王牌压在这个压轴对上中华队。中华队的第1棒蒋俊贤，
第一球投得非常的犀利，这是一个好球。擦网界外，两个好球，没有坏球。哇！第一棒就被拉掉，那蒋俊贤看着好球进垒，遭到3振。确实，日本队的先发投手哇，小田进垒的角度非常犀利啊，直球有控球，那变化球投的角度又很好，啊，而且很快的就抢到好球数哦。好，做一个变化球的引用，有没有挥棒呢？有，所以裁判直接给了第2个好球。小田光平面对中华队的第2名打者，很快的投到2个好球，没有坏球的领先。哇，这一球还是被钓到了。变化球太犀利了，让中华队连续2棒都遭到3振。第1棒看着好球进垒，第2棒挥棒落空。接下来轮到中华队的先发投手郭瑞仁。郭瑞仁今天担任先发投手之外，还担任中心棒次。第一球是一个坏球。郭瑞仁打成了擦棒界外，1好1坏。哇，2个好球了。好，这球打击出去，一垒方向的滚地球，一垒手自踩垒包，形成3出局，双方在1局打完都无法越雷池1步，形成0比0。
好，这场台日大战来到2局上半，轮到日本队第4棒中野的打击。中野在前场比赛面对美国是担任先发投手，也帮助日本队拿下比赛的胜利。今天担任的是右外野手，同时也是队上的第4棒。这一球打成了擦棒界外，2个好球。瑞人现在球数上又领先了。好，这一球哇打得相当强劲，一垒侧的滚地球，一垒手接到之后的自裁垒包形成1出局。今天中华队的先发一垒手是高润祥。接着日本队轮到第5棒是小管。第一球，小管打成了擦棒界外。偏外侧的坏球，一好一坏，一出局。这一球又是2垒方向的滚地球，我们看到林振雄传向1垒刺杀，形成2出局。到目前为止，中华队封锁日本的打线，表现的可圈可点。守备也相当的稳健。好球只要在守备很平稳的情况之下，能够带给投手更多的信心因为投手就不怕对方的打者打击出去。偏内侧。提前落地的挖地挂，1好2坏。好，这一球又是形成滚地球，但是这一次穿越了1、2垒的防线。那日本队在这个时候也敲出了本场比赛的第1支安打。第一球就出棒，右半边上看台。第7棒的副肩，今天担任中外野手。提前落地。哇，日本队利用这个挖地瓜的坏球倒上了2垒垒包。在垒上的是尾张敲出安打之后呢，再利用盗垒。偏外侧的坏球，1好2坏。那郭瑞仁是左投当然对于右打者还是有。来看这一次，郭瑞仁下投手球，直接传向1垒，哇！但是第一时间没有确实的接捕，要赶快看本垒，哇！其实要赶快把球拿起来，往
本垒看会比较重要。如果再执着于前一个 play 的话，应该先把下一个 play 做完。当然裁判没有任何的表示。那其实，在守备的部分，还是要先盯住这个日本队的跑者啊，即使给你感觉被干扰了，那但是这个球捡起来，应该要先赶快传本垒了。好，来看一下刚刚在跑垒上面有没有影响到守备，是不是跑垒犯规哦？这进了这个边线以内了。好，我们看到主审跟雷神之间在做讨论。最后裁定出局。这是在跑垒上的犯规。那如果裁定出局的话，那这1分就要被没收了。哇，那场边当然日本队对这个判决不是很满意所以还在跟裁判讨论的。不过其他队友也说，没关系比赛继续。那日本队这个判决比较可惜，那得分被取消双方在2局上半打完了，目前还是维持0-0。好，比赛来到了2局下半，轮到中华队的进攻。但刚刚日本队在上个半局比较可惜最后因为跑垒犯规那打者在1垒前出局。那刚刚那1分回来不算了，因为等于是在这个出局前这3人出局前呢，那这1分没有办法完成。好，高月翔这一球打成了右半边的界外飞球，一垒手尾张没有接到。好，高月翔逃过一劫。这一球还是挤到了形成内野的不一样飞球，遭到游击手电山的接杀，形成1出局。接着轮到的是第5棒刘英利。低球偏高的坏球。
哦，这一球稍微受到挤压，看落点哦，非常巧妙形成了德州安打。哦，那中华队在2局下半也敲出了本场比赛的第1支安打。啊，虽然挥击的不够确实啊，但是落点啊非常的巧妙，刚好落在了内外野交界当中。好，接着轮到的是尤松岭，今天的第6棒，同时也是今天的右外野手。小田面对刘松岭，第1球投出好球。偏高，1好1坏。好，来看这一次的盗垒战术 ，safe。哇，中华队，哇，这个头部滑垒真的拼了哦，还是要小心避免受伤。好，这球接到之后拉回来，已经来不及了。刘一力先碰到的2垒垒包。那中国队现在是一出局来到了得点圈。哇，这一球挥棒落空，刘松林被 K 掉。这一次的3振出现之后呢，中华队来到2出局。好，接着轮到第7棒谢云琛。好，小田投出第1球，好球。哇，这球挥的比较勉强啊，挥了一个空棒，2个好球，没有坏球了。再度了挥棒落空，谢云琛啊遭到3振。那这个半局对中华队来讲比较可惜，虽然呢在一出局来到了得点圈但是没有办法推进，也敲出40安打。那双方2局打完，维持0-0。台日大战来到了3局上半，回到日本队的进攻。2队其实在各自的半局都出现了安打但是没有办法拿下分数。
那接着郭瑞仁面对的是第8棒今天的指定打击神谷。1号一坏。好，神谷打成了界外球。郭瑞仁球数领先，2好1坏。好，想要用变化球引诱，神谷没有上当。这一球挥棒落空，神谷遭到3振。好，这是今天郭瑞仁送出的第2张老 K。接着来看到第9棒，今天担任3垒手高里。好球。回棒落空，2个好球，没有坏球了。High fastball， 击成了1垒侧的界外。哇，又是挥了大空棒，连续2张老 K 送给了日本队。接着回到第2轮的第1棒，时间。哇，现在郭瑞仁的好球率非常的高。好，来看这一次来考验游击的手背，第一时间没接到，那跪在地上传，这个力道并不够啊，比较可惜。好，来看这一球打得蛮强劲，但是是有机会能够接住了。哇，虽然没有确实接住，也滑了一下，那滑了一下就造成传球的困难。那这场比赛也出现了第1个失误在中华队身上。岩野今天担任第2棒啊，今天第1次上来打击是一个飞球，那我们看到日本队采取盗垒的战术，慢了。好，日本队盗垒成功，现在2出局，得点圈有时间。好，这边又跑了，来看3垒不传了。专心抓打者了。那当然不传有不传的考量啊，怕万一传了，如果形成爆头的话，也许会丢掉1分。但因为其实是2出局，而且球数领先，2好1坏，再1个好球就可以。偏高的速球啊，打者没有被调动。
哇！结果这个爆头就不妙，直接送分给了日本队，还是由日本队在3局上半先持得点，目前1-0领先了中华队。但这一分丢的是比较冤啊。那日本队是靠着失误上垒之后，连续2个盗垒，那再利用郭瑞仁的控球不稳，利用这个爆头攻下全场比赛的第1分。好，来看这个界外飞球进手套没有问题。今天中华队的先发捕手林伯逊接到的是一个界外飞球，也造成了3出局。不过日本队在3局上半首开纪录，目前暂时1-0领先了中华。比赛来到3局下半，回到中华队的进攻，目前暂时0-1，仅仅1分落后给日本。那接着轮到中华队的第8棒林正雄，第1棒挥空。林正雄今天担任中华队的2垒手，哇，连续2棒都被小田钓到。偏外侧偏低的坏球，内侧偏高，2好2坏。从2个好球没有坏球，选到了2好3坏。哇！结果这一球挥棒落空，那也没有跑了，直接 tag 一下，也形成了3振。好，接着轮到第9棒叶维良，第1球好球。哇，连续2颗好球。
哦，很接近，这是一颗很好的坏球。那在第一轮呢、叶维良是第9棒，其实小田在前面8位选手已经送出了5张老 K 了。好，来看这个右半边的飞球落地，这是一支安打，而且这是一支长打，看看有没有一口气来到3垒。哎，停在2垒吗？哇，要看手势，没有看垒指的手势，停在2垒，这比较可惜。哦，停在2垒跟停在3垒的意义啊，其实非常不一样啊。哇，如果停在3垒的话，甚至不需要利用安打就能够得分啊。刚刚第一时间没有跟着跑的情况之下，失去了攻占3垒垒包的机会。好，接着轮回到第1棒，蒋俊贤。第1球打成了本垒后方的擦棒界外。哦，差点形成爆头啊！这是一个激烈的变化球，2好1坏。哇，这个快速球挥棒落空，形成2出局。啊，蒋俊贤今天2次上来呢，都被 K 掉。接着轮到中华队的第2棒，今天担任先发捕手的林伯逊。外侧的坏球。好，这一球来看滚地的位置，穿越了2垒手的防线，那中华队要将比分给追平了。哇，双方在3局各拿1分，但是中华队还有攻势。哇，林伯逊的适时安打带有1分打点。叶维良快马加鞭啊，跑回本垒。哇，如果刚刚这1分没回来，真的太冤了。刚刚他有机会是一口气上3垒的。好，这个回身牵制 ，safe。哦，这一球打成了左半边的擦棒界外。啊，郭瑞仁，今天在投球的部分呢是表现相当杰出，那希望在打击上也有发挥。
好，来看中华队是不是倒向二垒 ，safe。我们看到日本队的捕手啊，小管多垫了一下啊，所以在第一时间没有传出去啊，要抓这个跑者难度很高了。啊，但是现在球数上啊，小田是绝对领先，2个好球，没有坏球。好，郭瑞仁这球打击出去，哇，形成有一个不规则的弹跳传一垒 safe。刚刚这一个弹跳确实第一时间影响到了游击手电山哦。好，我们再从慢动作看一次。最后居然弹高了。但是我们也看到龟人啊，这个脚程也够快所以也利用脚程啊，跑出了这一支内野安打。那现在2出局，1、3垒有人，轮到第4棒高瑞祥。这个战术的执行，那加上日本队小管第一时间也没有确实接捕，那现在形成了2、3垒有人，所以高瑞祥现在1棒有可能拿2分。外侧的坏球，当然现在1垒是空的。所以小田的投球呢，就有一点点空间了。他不需要在球数落后的情况之下跟高瑞祥硬拼，他也知道是对方的中心棒次。好，偏高。好，没有好球，3个坏球了。那接下来这一球呢，是要看一颗，还是主动出击呢？如果球够甜的话，好看一颗，结果是外侧的坏球高瑞祥选成了4坏保送，那现在形成满垒。在满垒的情况之下，交给了第5棒刘英利。那日本队这边要做开会了。前一次的交手中华队其实是1比11大比分落败，而且那一场比赛日本队在前2局就拿下了9分，但是这一场比赛中华队展现完全不同的风貌，包括我们的先发投手郭瑞仁在3局打完只让日本队拿1分，而且那1分是丢的比较可惜。那中华队呢，反而是很扎实的拿下了本场比赛的第1分，现在跟日本队战成了1比1平手。第5棒今天担任游击手刘英利。偏外侧的坏球。小田一开始球数落后，对中华队来讲是好消息。投不进，好球带。偏高，没有好球，3个坏球了。小田在压力的情况之下控球走样。这球一定会等的，一定要等的。
等到了。所以我们看到小田连续投了4个坏球，那中国队挤回第2分，现在2比1领先了日本。哇，中华队在第1轮啊被小田 K 了5个人，在第2轮马上讨回来，不但是拿下了2分，而且现在还是满垒，压力持续给日本。好，刘松林，还是不要挥啊，不够甜的球千万不挥，不要帮助对方的投手。哦，这球好球，没有问题。1好1坏。好，这球挥击出去，来看这个滚地球传向一垒，一个慢抖进手套，还是抓到了第3个出局数。不过在3局下半，中华队大有斩获，一口气拿下了2分，现在反倒是2比1领先日本。好，这场台日大战呢，双方来到了4局上半，轮到日本队的进攻。那中华队在3局下半一口气拿下2分呢，现在是2比1反超了对手。那接着日本队轮到第3棒电山啊，当然电山在前一场面对美国队表现得非常精彩，单场也有2支安打的演出。前场比赛电山是担任第1棒的开路先锋。那因为前一场的手感非常的好，那这一场呢是调到了第3棒。这是好球。郭瑞仁今天的状况真的非常不错。这个变化球。晋升偏高了。哇，这球被逮到了右半边落地形成安打，确实投的比较高。
电山也没放过机会，也敲出日本队的安打。这是日本队今天的第2支安打。日本队在4局上半又有攻势，无人出局，马上来到了1垒垒包。那接着轮到的是第4棒中野。中野前一轮是敲出了滚地球，遭到了刺杀但是这一个盗垒战术呢，又成功。好，暂停完毕，比赛开始。哇，这一球阿达利打得非常的扎实，形成3垒侧的平飞安打。那这个安打将2垒上的跑者送回来。那另外中野呢，也又进占得点圈。哇，这一球咬得非常的扎实，没话说。中野的2垒安打带有1分的打点，双方2-2平手。好，那这时候中华队喊暂停。林强化教练上来跟瑞仁还有博讯头部搭档沟通。林山花教练当然过去也是台湾职棒非常优秀的投手这次跟邓志伟教练搭档，来带领中华队来参加第1届的听障棒球世界杯。好，暂停回来，安抚一下投手的情绪当然，现在日本队得分的机会还是存在的。现在是没有人出局，2垒有跑者。小管第一棒挥击是一个自打球。这一球没有挥，这是好球进垒。2个好球，没有坏球。这个变化球挥棒落空，小管遭到3振。国人在暂停回来非常沉稳的抓下了第1个出局数。那接着轮到的是尾章要当心他前一次面对郭瑞仁是敲出了安打。这也是好球。
好，这一球打到了球的下缘，形成不一样的飞球。不过上了本垒后方的看台，2好1坏，球数又是郭瑞仁领先。哇，这一球咬得非常的扎实，看落点落地形成安打，那跑者是停在3垒垒包，哦，中野不敢往本垒冲啊。哦，伟章连续2次面对郭瑞仁都敲出了安打。哦，日本队来到第7棒，副肩。哦，又跑了，但是要提防对手的双盗垒，捕手并没有敢传。好，来看这个不营养的界外飞球，博讯接杀2出局。啊，这个内野的飞球啊，2名跑者不敢动。啊，但志伟教练现在跟主审在沟通，是不是要做调整？好，那中华这一边呢，做出调整啊。尤松林下来休息。哦，那但是这个爆头又丢分了，哇！对于郭瑞来讲，今天呢比较可惜的是，在对方3垒有人的情况之下，出现爆头第2次了，所以让日本队得分是相对轻松。那日本队在这个半局再要回领先。目前球数1好1坏2出局。好，神谷挥棒落空。好，神谷前一轮是遭到3振。这球打成了界外。
哦，这一球再度挥棒落空，所以神谷连续吃了2张老 K， 但是日本队啊，在这一局啊也攻下了2分，现在再度3-2领先了中华队。好，画面我们看到来到了4局的下半，回到中华队的进攻。那当然，目前啊由日本队啊3-2，再度1分超前哦。但是这场比赛双方你来我往，互有领先。那看到了下半局，中华队能不能再将比数给要回来？这是一个好球。第7棒的谢云琛在上一轮是遭到对手的3振。2好1坏。那在日本队这一边呢，把6号的高梨给换下去。啊，接着他们换上的是21号的米胜。所以在3垒手的部分做出了调整。好，来看这一球哦，果然打到了3垒。那看到这个传球，2个弹跳，3个弹跳进手套，还是完成了刺杀。我们看到米胜一上来呀、就有工作，哇，这个传球虽然不是那么干净利落啊，不过还是抓到了出局数。好，后面上看到的是中华队的第8棒林正雄。林正雄前一轮也是遭到对手的3振。哇，这一球投得非常的精彩啊，边边角角削了半颗的好球。哇，挥了大空棒，林正雄再度遭到小田的3振，那现在形成2出局。好，接着轮到的是叶维良，还记得吗？当时中华队能够开启得分的攻势，就是从叶维良开始了。当时他那一支巧妙的2垒安打带动中华队连得2分。想要做一个偷袭的触及。
这球选掉，一好一坏。哦，还是投得够准哦。哇！结果这一球挥棒落空，最终还是形成了3振。在这个半局，中国队没有办法追加比分呢，目前还是3-2，日本队领先。好，欢迎再回到比赛现场，双方来到5局上半。那在日本队这边轮到的是第9棒的米胜，原本是高里啊，刚刚在上个半局已经更换守备了。啊，米胜在前一场面对美国队的，他是担任先发的位置，当时是先发的3垒手。好，来看这一球3垒挡了一下，还有机会再传向1垒 ，out。哦，因为这一球打得比较强劲啊，所以虽然第一时间漏了一下，不过还是有机会传向1垒完成刺杀。好，2个弹跳之后挡下来，传向1垒。叶维良，这球还是抓到了。好，接着回到第1棒时间，想要突袭，出界。偏高的坏球，一好一坏。这一次上看台，2好1坏。
目前球数2好2坏，来看郭瑞仁面对时间，哇，这一球勉强的挥击到，但是先出界。好，这一球没有咬得很扎实。来看外野手锁定之后啊，但是露出来。哇，这一球我们看到时间啊，今天哦真的运气不错啊。前一次的打击，包含这一次的打击，应该都是中华队的失误上垒。哇，这个外野飞球的失误比较可惜。好，日本队这时候抓到了，来看。哦，是抓波谷投手犯规吗？哦，抓波谷的话，那就是直接让跑者上二垒啊。哦，所以邓志伟教练也上去跟裁判讨论了。啊，所以对于郭瑞仁来讲比较可惜哦，刚刚是投手犯规，而不是抓到日本队的起跑。好，来看这一球内野滚地穿出了游击防区，哇，那这一下日本队拿下了第4分了。日本队又利用中华队的失误有斩获啊，其实时间2次回来得分都是中华队的失误，他跑回来得分的。这次轮到电山哦，电山前一次是敲出安打。哇，这一球又是咬得蛮扎实了，形成欧巴的长打。哇，那这一口气滚到全垒打墙边啊！那电山会靠到3垒，那在1垒上的跑者是回到本垒，收下了日本队第5分。哇，那在手背上又发生瑕疵，那让电山直接在长区直入回到本垒，形成另类的场内全垒打。然后日本队在这个半局一口气再拿3分，形成6-2了。哇，来看蒋俊贤啊，一口气
追这一球啊，传回来之后啊，但是在处理球部分呢、发生失误，也让电山回到本垒拿下分数。哦，但可能会影响到郭瑞仁的投球心情啊。好，接着轮到中野，啊，中野在前一轮是击出长打，而且带有1分打点。哇，是不是决定要更换投手了？哦，邓志伟教练是不是看着牛棚要请投手？哦，还是外野手有状况？因为刚刚左外野那一颗球，对于蒋俊贤来讲是追了蛮长一段距离。哇，那应该是左外野手蒋俊贤有状况。那现在换上的是背号59号的陈科慧。啊，蒋俊贤刚刚为了追这个欧瓦的这个安打，那可能有小拉伤啊，那希望没有严重的影响。郭瑞仁持续留在场上，1好2坏。提前落地1好3坏。满球数的情况之下，来看这个游击方向的滚地球，第2拍往一垒送，还是抓到了打者，2出局。好，虽然第一时间的弹跳没有确实的接捕，啊，不过这球亡羊补牢还是来得及。好，中远出局之后呢，接着轮到第5棒的小管。哦，这一球打得不错，结果是中间方向的平飞安打。好，中间手黄世凯。接着轮到韦章，韦章前2轮都敲出安打，所以国人要特别当心哦。可见他今天不但状况不错，而且对于郭瑞仁的球路应该是蛮喜欢的。1好1坏之后，来看这个盗垒 ，safe。哇，这球很巧妙的带向了右半边，但是进手套。好，那这是第3个出局数啊，但是日本队在这个半局一口气拿了3分，目前暂时6-2领先了中华。
好，中华队跟日本队之战呢，双方来到5局下半，回到中华队的打击。陈科伟这时候上来打击啊，接替蒋俊贤啊，蒋俊贤当时啊，因为在守备的时候呢，应该是追求的时候拉伤啊，所以已经先下来休息了。哦，这是好球。挥棒落空，良好一坏。哇，挥了空棒，遭到3振。哦，这个3振呢是小田今天的第9 K 了。好，接着轮到林柏逊哦，前一轮林柏逊是敲出带有1分打点的安打。那这时候中华队很需要有球员上垒包哦，柏逊呢，但希望利用各种方法能够上垒。来看这个弹跳敲出安打，林柏逊单场双安。柏逊今天担任中华队的先发捕手，哇，在打击上面的发挥也非常的出色。好，那接着轮到的是投捕搭档，轮到投手郭瑞仁啊，郭瑞仁今天也有安打，看看能不能在这时候一棒接一棒啊。哦，低球选掉。哦，这个变化球还是太低。哦，转身牵制，哦，这个牵制失误了，所以柏逊呢要上2垒，再靠3垒吗？来看这次要滑垒了，来得及，没有问题。哇，真的拼了啦！哇，柏逊的衣服啊，其实从一上场都是脏的，啊，现在更脏了。哇！今天我们看了，哇，被压了一下，还是连忙起身上来，而且看球滚得够远的情况之下，整个跑垒的路线就打定往3垒冲。哇，这个不但衣服很难洗啊，这个眼睛啊、嘴巴应该都吃了红土了。哇，所有的台湾的球员都希望在家乡父老面前展现最好的球技给大家看啊。那看到球员这样的拼劲，非常感动。哇，这个中华队的球衣变红色的了。啊，郭瑞仁这个球衣才是传统中华队的球衣啊。那柏逊那个已经全部都红土了。哦，这是好球。哦，这球有机会吗？哇，结果游击手直接传向本垒，来看这个本垒攻防。哇，游击手的动作也太快了。好，再来看这一个 bang bang play。好，2个弹跳进手套，柏逊其实已经跑到一半了。
那起身之后，哇，接到这一颗球的是三垒手，抱歉，三垒手米胜啊，哦，米胜换上来，确实在手背上面有非常精彩的演出。哇，球没有掉的情况下，当然在本垒的攻防啦是形成出局，但是，哦，邓总比出了辅助判决的手势啊。好，所以邓总决定挑战这个本垒的攻防。啊，当然现在日本队啊，所有队员呢是集中在投手丘，大家都往米胜的方向比了赞。哇，确实刚刚的手背没话说啊，即使没有改判，那日本队刚刚的防守是值得掌声的。好，那现在要经过辅助判决来检视刚刚在本垒的那一个 play 啊，看看有没有机会中华队获得改判，那多拿1分啊，同时能够再减少1个出局数。好，在场边的裁判应该已经看完了重播画面啊，检视完毕啊，看看做出最终的判决会是如何。好，所以维持原判啊，日本队还是完成了非常精彩的本垒触杀。好，接着轮到第4棒高瑞祥。好，这一球来看，漏的不够远，所以郭瑞仁不敢往3垒冲哦。哦，虽然日本队的传球感觉是先到，但是第一时间并没有确实的接住。中国队到了成功之后呢，现在来到得点圈有人的情况之下，看看第4棒高瑞祥有没有机会贡献打点。哦，这球还是投高了。好，来看这一球，3垒手挡下来之后，第一时间没捡起来，所以现在攻势还在哦。那米胜虽然刚刚有一个 nice play 啊，但是这一次的防守是出现了失误了。这是日本队本场比赛的第1个守备失误。接着轮到第5棒刘盈利，刘盈利今天有一支安打，另外也靠着4坏保送帮助中华队拿下第2分。
捕手后方的擦棒界外。哇，这一球，哇，投手小田自己处理了，传向一垒，完成了第3个出局数。那对中华队来讲非常可惜，一次在本垒攻防遭到对手的触杀，另外还留下1-3垒的残垒，中华队没有办法得分，比数维持6-2，日本队领先。好，欢迎来到比赛的现场。那现在台日大战呢，第6局的上半回到日本队的进攻。好，贵人面对第6局上半的第1位打者是第7棒富坚。哦，这一球还是偏低。哦，打得相当强劲啊，左半边的滚地球。好，这球出界，1好2坏。本垒后方擦棒界外。外侧的坏球，蛮球数了。好 ，foul ball， 界外。好，这一球来看位置在中间方向就定位。哦，这次黄世凯接杀出局，一出局。接着轮到第8棒，神谷啊，神谷前2次都遭到3振。
好，挥棒相当豪迈，但是没有办法确实的掌握。1号2坏。哦，还是坏球，1好3坏。挥棒落空之后呢，形成2好3坏。挥了大空棒，但是捕手漏了，会不会形成不死3振的传向1垒？哇！真的形成不死3振了。哇，没有办法确实的接捕啊，所以没有办法拿下这个出局数。哇，神谷靠着这个不死3振的上了1垒。好，来看一下邓志伟教练上投手丘。好，现在波讯、那邓总还有瑞仁，还有我们的守议员，同时都在投手丘。瑞仁的表情，那态度还蛮轻松的。好，邓总没有更换投手啊，那也是跟瑞仁好好聊一聊，安抚一下。那接下来轮到第9棒，敏胜。好，敏胜，这是第2次面对郭瑞仁。那前1次面对郭瑞仁呢，是击成了滚地球，遭到刺杀。好，那这时候跑了，这是一个打跑战术，挥棒落空之后来看2垒。这个传球的力道稍微轻了一点点。那日本队完成了盗垒。日本队今天呢，虽然他们的安打数比起中华队并不突出啊，日本队敲出了7支安打，中华队敲出5支安打，但是他们很会利用中华队的失误甚至4坏保送，然后蚕食鲸吞来得分。所以安打数中华队只少了2支，但是分数少了4分。重点是中华队也出现了3次的失误加上关键时刻还出现了爆头。所以也是造成目前4分差的结果。好，这球没打好，不营养的高飞球，高瑞祥稳稳的接杀出局，2出局了。好，所以如果没有刚刚的不死3振其实这一局已经结束了。好，再度回到第1棒，时间时间雄大今天3次上来，有2次是中华队的失误上垒。好球，
好，这一球是捕手后方的擦棒界外。当然，在球数上啊，投手领先，所以有空间做一些搭配跟引诱啊。目前还是2好1坏。好，这球投进来，主审没有捡。哇，这是比较离谱的坏球，没有引诱效果，所以郭瑞仁现在把球数投成了2好3坏。哇，还扎在对手的身上，那对郭瑞来讲比较可惜啊，这绝对不是故意，因为已经是球数绝对领先。但是最后投成了触身球。哇，时间在这场比赛4次上来打击，有3次上垒，哇，他的上垒率啊，真的非常的可怕。好，接着轮到第2棒，岩野。啊，直接跑了。日本队现在是2出局，2、3垒有人。1好1坏。又是好球。啊！这时候又发生爆头，今天第3次了。来看这一个 play 来不及，确实人先滑回本垒了。哇！今天第3次啊，在3垒有人情况之下，郭瑞仁的控球呢就出现了毛病，而且这个爆头是一口气掉2分呢、所以光是爆头掉分呢，今天中华队就掉了4分。所以其实如果控球能够再更把握的话呢，也许这个比赛的张力会更高。哇，这球也打得非常的强劲，来看，又是一支穿越内野防线的安打。好，来看一下，现在邓教练是不是要做投手更换了？好，画面上看到应该是黄世凯已经先下来了。好。好，那我们看到中华队换上31号的黄友文。那黄友文当然在前面面对美国队的时候呢，是中华队的先发投手。好，那包括昨天对日本队，今天对美国队，包括1日2战，黄友文又要登板。那刚刚其实，在对上美国队那场比赛就有提到，黄友文今年已经是63岁了，还是展现他对棒球的热情。
啊，只要球队有需要，义不容辞，还是要登板啊。在6局上半，我们看到日本队的攻势啊还没有终止啊，现在2出局1在垒。好，日本队从第3局开始，每一局都有得分，连续4个半局分别得到1分、2分、3分跟2分。接着轮到的是电山，啊，状况非常好，今天有单场两支安打的表现。当然黄有文跟郭瑞仁2个投手的球种，或者是整体的这个类型是截然不同。那黄有文当然是以变化球为主，那郭瑞仁还是有一些速球的应用。好，但是我们看到黄有文上来之后呢，连续投了3个坏球。哦，这是好球，1好3坏。有削到好球带。哦，虽然看起来这个球啊，软绵绵的哦，但是也不好打啊。目前满球数。好，来看这一棒中间方向的平飞安打。哇，那今天电山在这场比赛完成了猛打赏啊，个人敲出了3支安打。那跑者趁这一个传球呢，进站到了3垒。好，这球我们看到岩野已经先跑了。所以在打跑战术的情况之下呢，那一口气来到了3垒垒包。那现在是2出局1， 3垒有人。那面对的是第4棒的中心棒次中野。中野今天有一支长打，带有1分打点。本垒后方擦棒界外一个好球。哦，这一球打到了左半边的飞球落地。哦，这是安打带有打点啊！日本队拿下的第9分，同时分占了1、2垒。接下来轮到第5棒，背号22号的小管，小管今天3支1。
好，打中球的下缘，形成不一样的内野高飞球，接杀出局，是由一垒手高瑞强来处理。哦，有一点惊险，不过还是确实的接杀成功，也完成3个出局数。不过在这个半局啊，日本队又是一口气拿3分，目前是9比2领先了中华。好，那比赛来到了6局下半，也会是中华队的最后一次机会了。目前呢，6局打完，差了7分，一上来，这是一个平飞打，面对日本队排出来的后援投手内山浩大，针对第一球就出棒。哇哦！好，内山浩太，哦，这一球面对黄友文，被63岁的阿贝敲出了平飞安打。那这个内山浩太，他的年纪呢是20岁，所以20岁对上63岁，被63岁的阿贝敲出了安打。好，那黄友文呢敲出安打之后呢，要更换代跑。好，那中华队换上的背号52号郑明峰来担任代跑。哇，黄友文敲出安打之后呢，功成身退，队友给予热烈的掌声。刚刚临危受命上来做牛棚投手的后援，那上来的打击呢，马上也敲出了安打。好，来看这一球右半边的飞球在界外。第7棒的谢云琛，谢云琛在今天的打击还没有发挥。
挥棒落空，2个好球。好，做一个外侧的引诱，良好1块。好，来看这个内野的滚地穿越，这是一个安打。哦，中华队在6局下半一口气连敲了2支安打，分占1、2垒。哇哦！面对对方的这个后援投手内山浩太呀，哇，给了下马威啊！哦，连续敲出了2支安打。好，接着轮到的是钟义军。啊，这一球打成了右半边的高飞球，距离并不够。啊，中野接杀之后呢，赶快回传。那当然，中华队的2名跑者呢，也不敢轻举妄动。现在形成1出局。紧接着轮到第9棒叶伟良。哦，叶伟良今天有1支安打，而且是1支长打。这是好球。好，来看这个位置落地，这球没有确实的接捕，那会是1支长打。那中华队有没有机会一口气拿2分呢？没有，是停在3垒垒包。哇！所以因为这一球有可能被接杀，所以第一时间大家不太敢跑。哇，那这一球对于日本队来讲啊，已经进了手套1半了。哇，但是最后球弹跳出来之后呢，虽然没有接杀，但是也阻止中华队这个长打的推进哦，所以现在还是维持满垒，没有得分。好，那接着中华队要换上代打背号65号的江仁琪。江仁琪也是53岁的资深选手了。哦，选掉。好，打成了擦棒界外，1好1坏。
好，来看这个内野的滚地球，直接先传本垒抓，往本垒跑的跑者形成2出局哦。当然，因为是满垒的情况啊，所以不需要做任何的 tag 哦，所以直接踩垒包，这个全封杀的局面了。好，接着轮到的是今天表现非常精彩的博讯上来了。博讯今天是双安哦，看看有没有机会完成猛打赏。那如果有机会完成猛打赏的话，中华队在分数上面一定有收获，而且能够延续下去。那在日本队这边是不是又在更换了投手啊？好，那把55号电山拉到投手丘哦，原本是守游击啊，这时候拉到投手丘了。现在是2出局，满垒。那电山也非常年轻啊，2001年出生的选手啊，今年目前是22岁，未满23岁。好了，我们看到小管也做这个守备位置的调整。小管原本是捕手，那现在捕手呢换成27号的大石。好，电山换上来之后，面对林伯逊，第一球是坏球。好，这是内野的滚地球，自踩垒包在3垒全封杀的局面，抓到的第3个出局数，也恭喜日本队最终以9-2击败了中华队，在今年第1届世界杯听障棒球锦标赛以全胜的姿态拿下了冠军。哇，我们看到日本队拿下冠军之后欣喜若狂啊！全队在投手丘上面又叫又跳。当然了，日本队真的是训练有素，不论呢整体的投手实力或者他们打击的平均发挥，确实比起今天我们看到，包括了美国队跟中华队是表现得更加出色。恭喜日本队最终是以6-29-2，在这场比赛7分之差再度击败了中华队，以全胜的姿态拿下了第1届世界杯听障棒球赛的冠军。不过中华队在这场比赛所展现出来的精神还有内容还是值得大家的肯定。画面上我们也看到中华队其实在安打数的部分只差日本队2支，但重要的是我们刚刚有提到，在对方垒上有人情况之下，我们的失误比较多，那加上几次的爆头，确实也形成了重伤害，才让比分有比较大的分差。别忘了中华队前一次面对日本队，当时是被对手口斗，但是这场比赛其实跟日本队一路纠缠到了最后，才让日本队扬长而去。甚至中华队也曾经在3局打完，一度2-1领先日本。不论这场比赛的胜负如何，还是要给所有参加的这些听障的球员大大的掌声鼓励，也期待明年的第2届世界杯能够越办越好，也期待中华队呢在下一届有更好的成绩。好的，在今天
一连5天。听障世界杯的转播工作呢，也到此告一段落了。在今天2月28号的下午5点钟，我们在三重棒球场结束了所有的赛程，也请您在明年持续锁定听障棒球锦标赛的转播。那今天就到此告一段落，我是李敏庆，还有全体辛苦的转播团队，包含手语翻译员的手语老师，还有我们的这个听打的同仁，还有转播的同事们，祝您顺心，我们明年再会了，拜拜。